来，我们看一下练习题哈。那这个题目呢，它的关键是这样子哈。我们在提公因式的时候呢，有分组。那每一组呢，假设有这一组组里面呢，要是有公因式的话，你也可以在各组里面先提这样，先提公因式。所以在各组里面可以先提，各组可以先提公因式。好，首先我们看第一小题，6倍的 s 减4。减掉3倍的括号 x 平方减 4x。 好，那6倍的减4这没什么好提的，那减掉3倍的 括号的 x 平方减 4x， 我们会发现 x 平方减 4x 都有 x， 所以等一下可以提 x。 好，6倍的 s 减4减掉3倍的，那 s 平方减 4x 在这个组这个括号里面呢，我们可以先提出 x， 先提 x 之后，这边就剩下 x 减4。好，提出 x， s 平方提出 s， 剩下 x， 减 4x 提出 x， 剩下减4。好，那这时候同学一看就发现这个 s 减4就是我的公因式，所以各组都有一个公因式是 s 减4，我们就可以提出 s 减4。好，提出 s 减4之后呢，就剩下多少？好，我们这 s 减4哈，我们用红色来写好了，所以提出 s 减4之后，第一项剩下6。第二项剩下减 3x， 好，所以就因式分解完了。那同学再看一下这个6跟3，我们可以提出3倍，提出3倍之后是2减多少？2减 x， 2减 x， 那前面还有一个 s 减4，所以可以因式分解成3乘上 s 减4乘上2减 x， 好，可以因式分解成到这个步骤。那同学假设希望让 x 系数是正一的话，写到这边就对了。那假设你希望让 x 系数是正一的话，就变成是同乘符号，这边就变成 x 减2的话，那这3就变成是-3了。好，当然这一组答案也对，也对。好，接着我们来看第二小题。第二小题10倍的括号的 s 平方减 sy 去加上6倍的括号的 sy 减 y 平方。好，会等于多少呢？我们先看一下，这里有 x， 有 x 可以提，这里有 y， 这里有 y 可以提，所以我们先在各组先提公因式，所以10x， 我们先提出一个 x， 那提出 s 平方提出 x 剩下 x， 减 sy 提出 x 剩下减 y， 好，再加上6倍的，这边可以提出 y， 好，先把 y 提出来。提出 y 之后，这边 sy 提出 y 剩下 x， 减 y 平方提出 y 剩下减 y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很快的就发现有一个新的一个公因式叫做 s 减 y， 所以等一下呢，我们就会提出 s 减 y。那提出了减 y 之后呢，后面就剩下 10x 加 6y，10s 加 6y。好，写到这边当然也可以，但是同学再仔细看清楚一点，这个10跟6。来，我们把10跟6，这个10跟6，我们也是可以提出一个2，所以假设我们提出2，这边变成5x 加 3y。好，那前面还有一个 s 减 y， 所以我们可以写到这一步，写到这一步更漂亮。所以第二小题做完是2倍的 s 减 y 乘上括号的5s 加 3y。好，接着我们看第三小题。a 平方 b 乘上括号的 c 减 b， 再减掉 a 倍的括号的 b 乘 c 减 b 平方。OK， 好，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因为这边的 b 跟这边的 b， 好，在这一组这个 b 它有共同的因式，所以我们可以先提出来。所以题目是 a 平方 b 乘以 c 减 b， 括号的 c 减 b 减掉 a 倍的，好 b 跟 b 平方可以提出一个 b， 提出来之后呢，这边剩下 c 减 b。好，那这时候我们就发现我们每一项都有 c 减 b， 所以等一下我们的公因式呢就可以提出 c 减 b， 括号的 c 减 b。好，那 c 减 b 提出来之后，我们仔细来看一下。好，而且这个题目呢，同学再看仔细一点。好，这里有 a 平方，这里有 a， 所以至少可以提出一个 a。这里有 b， 这里有 b， 所以可以提出一个 b。
这里有 C 减 B， 这里有 C 减 B， 所以我们可以提出括号的 C 减 B， 所以等一下要提的是 A 乘 B 乘括号的 C 减 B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A 平方 B 乘上括号的 C 减 B， 提出 A 提出 B 提出 C 减 B 之后就剩下一个 A， 减 AB 的括号的 C 减 B， 提出一个 A 乘 B 乘括号的 C 减 B， 提出来之后剩下减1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的答案。所以我们答案是 A 乘 B 乘上括号的 C 减 B 乘上括号的 A 减1。好，所以这个题目是各项先提出公因式。好，各项先提出公因式，各项先提出公因式，各项先提出公因式。那各项先提出公因式，好，之后再提出新的公因式，那这个答案就会写出来了。